我喜欢海，云淡风轻的包容，变幻莫测的个性，波澜不惊的生命力。我曾奋不顾身的远行，流淌在血液里的热爱，无论走多远，始终难以割舍。每一帧定格的画面，每一个发自内心的舞台，都是我给自己的无限可能。海上丝路是风帆时代耕海牧渔的印记，千年的兴盛带来了繁荣与生机。也把东方魅力传递到更远的地方。在这里，凭海临风，享备人生。我也是专业的。我写上了自己的名字 JCT。我是谭健次，始于旅行，不止旅行。You raise me up tomorrow.